你们把湖油公司的罗维也吸收进来了。英雄不问出处，罗维有互联网开发的经验，我请他来做研发中心的负责人。好，真是太不容易了。你们原来都是竞争者，现在能团结一心推动新技术，有这份心胸，一定能成大事。别一见了我就跟见仇人似的。我爸来北京了，他一直在念叨你，有时间一起吃个饭。我笑的贱不贱？贱。你回去仔细看看这个，抓紧时间给我写一份可行性的投资报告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摩根斯坦利要投金城的研发中心。总部给我指示，无论如何要截留下来。魔晶的事儿也不用指望了，而且他们遇到了麻烦。他们的技术总监卢卡涉嫌刑事犯罪。你真的要投金城的研发中心吗？你不觉得这是自己在打自己的脸吗？卢卡涉嫌刑事犯罪是真是假，我们先不说，但是您因此就放弃对魔晶的支持。我觉得很滑稽。我们都还没有到全盘皆输的时候，你就开始准备割地赔款，拿个小旗子在路边摇，这是汉奸行为，你不觉得很丢脸吗？你以为我是在为自己着想吗？啊？金城一上来就说，他把研发中心交给洛菲斯做，是他送给你纳兰的一份礼物。他还说老金总要把你安排到摩根斯坦利去。他说的话你也信？是，他们是有提过想把我安排到摩根斯坦利，但是我已经拒绝了。我们先不说这个，我强烈的建议你好好的再考虑一下。我们抛开人情不说，做投资是你说的，我们要投那些有实力、有潜力、有德行的商业机构，跟他们成为战友。伙伴，哪儿有这样的机构啊？魔晶就是这样的机构啊，他们有团队、有信心、有实力、有潜力。您别忘了，在魔晶最危难的时候，是你出手帮的他们。以后不要再提这件事情。我提这件事儿，不是想接你的团，我是佩服你的眼光和勇气。我入职的第一天，你告诉我，我们用资本去推动科技的发展，让这个世界变得更美好。我的职业道德都是您教给我的。我还有一点没有教给你，这个世界很现实，不管是大公司还是小公司，不赚钱就是不道德。怎么来了？彭总要投京城的互联网研发中心，让我写投资报告。彭总那么绝情吗？为什么让你写？京城要求的吗？
我觉得这份报告你可以写。为什么？我要辞职了。辞职？你不能辞职啊！你辞职了，魔晶怎么办？郭新年怎么办？我非常了解郭新年，不管外界对他有多大的压力，他都能扛得住。但是他身边的人出事儿了，这是他的死穴。他就是心软，做不到刘卿夫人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说句没办法就一走了之吗？郭新年谁的话都不听了，他连官司都不打了。纳兰，只有你才能帮他，你应该去说服他，再争取一下。我谁都说服不了，这个世界太现实了，我什么都改变不了。这合同什么时候过来的？洛菲斯刚传过来的，我想听听你们的意见。这个彭学武啊，之前给我打过电话，我相信他应该也给你打过电话吧，托尼。嗯。所以呢，我们的意见啊，我个人的意见啊，是洛菲斯这会儿想止损，所以咱们出手的话，现在倒真的是个好时机。但这个估值是不是有点高啊？你要是让我花钱去打败这么一个对手的话，花多少钱我都愿意。更何况这个洛菲斯又不是什么慈善机构，所以在花钱多少的问题上，咱就别再谈多论少了吧。嗯，有道理。同意，我也同意。嗯。那买下来以后呢？先搁着吧，这个软件就是个炸药包。搁在手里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就炸了。他们几千万的用户，咱们也看不上啊。雪藏起来。嗯，这是我们技术部开会研究过的。先找一个保险柜，然后给它锁起来。一个会爆炸的软件，谁敢做到？你们觉得呢？那我觉得现在还不是收购魔晶的时候。现在不是时机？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之前我们不是一直在谈找一个合适的时候，然后把它签下来吗？我觉得现在这个时机很合适啊。以我对魔晶的了解，郭新年没这么容易认输，这是其一。其二，如果他不能够打赢官司的话，那么我们等于花了大价钱买了一个废物，这有什么意义呢？是，我是借给他钱了，我也给了他律师的团队，但是这一切是以他能够光明正大的活下来，为我们所用为前提。要不然的话，我们花了几个亿还不能用，麒麟有病啊！Tony，官司能打赢，这是郭新年都不敢做的梦，你哪来这自信啊？这样子吧，我们谈话的前提是以洛菲斯能够签下这份合同。我下午正好约了郭新年，我再跟他聊聊吧。进来。彭总，您找我。你赶快把这份意向合同看了，给我意见。坐。彭总，公司这样做对郭新年是落井下石啊！
看来你跟纳兰还挺一致的嘛。他今天跑过来跟我闹，你又来说这种话，商量好了吧？没有。你从魔京回来，你告诉我，他们还有多大可能打赢官司？郭新年现在已经垮了，不管谁劝他，他都不愿意跟律师做任何准备工作了。听说你哭了。我就是不甘心。作为魔京的股东，你当然会有些不甘心了。你拿着洛菲斯的工资，还有高额的奖金，你怎么一点都不为公司考虑？你怎么能就这么轻易地承认投资失败呢？你以为公司的钱是大风刮来的吗？你看看你的表，现在几点了？这件事过去多长时间了？你都做些什么了？你除了在厕所里哭了一场，什么都没做，你根本拿不出一点。你仔细看看，上面写得很清楚。不管他的官司怎么样，实际上怎么样，他心里清楚。我们洛菲斯正式宣布，以经营失败收购他们的管理层股份，估值会相应缩水。虽然少了点儿，但总比两手空空要好吧？这样，对于我们，包括你，包括郭新年，都是一种补偿，一个保障。我担心郭新年不会考虑这些。是的，我也很担心。所以你的任务来了。我的任务？你要陪着我去见郭新年。你要帮着我，让他在这份合同上签字。我们要在打官司之前尽快出手。来了，让你久等了啊。洛菲斯派我来做访谈，这些资料我拿走了。你有什么问题就电话联系彭总。这就谈完了？本来就是走个流程。彭总既然答应要投了，就派我过来签个到。那就谢谢金总。你先等会儿行吗？你干嘛这么着急啊？我有事儿跟你说。有事儿你就直接找彭总。你非得跟我说官话是吗？你别拦着我。我们换个地儿说好不好？要不然我天天到你公司闹去。对这份意向合同，郭总有什么意见吗？这涉及到所有的股东，恐怕我一个人做不了主。
彭总的意思是，毕竟你是大股东嘛，首先要得到你的支持，其他的事情才好办。股份的公证转让需要花很长时间，这只是一份意向合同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签的。如果官司真的输了，魔晶肯定会贬值，对所有股东都有损失。意向合同就是一种明确的表态。条款上说，按照经营失败要对魔晶进行重新估值，来收购魔晶的股份。我觉得很滑稽。魔晶怎么失败了？经营失败，收购魔晶管理层的股份只是一种说辞。其实彭总和我都不认为魔晶已经失败了，只是为了防止官司真的输了，做的一种准备。这样说你明白吗？感谢彭总这么为我着想。估值虽然会大大降低，但是对所有股东都有好处，毕竟可以平稳退出。而且一旦签了合同，魔晶的所有债权、债务，洛菲斯都会负责，包括李奔腾那5000万。我觉得这样也不是坏事儿。坏事？天底下还有什么比卢卡被抓更坏的事呢？彭总，你的好心我领了。魔晶现在就剩下我这100多斤，大家分着吃了吧。开这么远了，你到底想去哪儿？京城，你慢点。京城，你慢点。你疯了！你给我停车！你给我停车！你发什么神经啊？我觉得没意思。你觉得没意思？你想死，你别拽上我呀！纳兰，我觉得你和我现在太远了，这不是我想要的。我想好好跟你聊聊。你这叫好好聊聊，你这叫找死！是不是官司打输了，你对我就不是这个态度了？没有官司了。今天早上卢卡被抓了，据说他把一个叫庄小蝶的女孩打成植物人了。郭新年垮了，没人跟你斗了，你满意了吧？大兰！
总，这样是个鸡肉串。好。李总，这边再来点烤鱼。行。李总，我都饿了，好了没有？来，先吃着。哎，谢谢。李总，来了，拿个盘子。先吃着，咱们一块儿聊。好。小烤串儿，这儿来的。我们也要。李总辛苦，吃饱了没有？吃饱了。李总你辛苦了。我烤的怎么样？相当美味。我看你状态不错，食欲也挺好的。事情想通了。想通了？以前没拿到洛佩斯投资的时候，哥们什么都不怕。自从有了钱，今天怕这个，明天怕那个，就像一个拳击手站在擂台上，只能双手抱着脑袋挨打，什么也做不了。煎熬。不过哥们儿苦苦撑了这么久也没有倒下，也算是老天爷对我的厚爱。所以你想好要倒下了？洛佩斯的人已经来找我了，他们想购买魔晶的股权。以前我怕我还不了你的钱，现在连这个担心也没有了。挺好。上一次创业失败，我连房子都卖了。这次有点进步。那些相信你的、跟你一起创业的人，他们怎么想？真正了解我的人，他们会理解我为什么这么做。单纯想在我身上投资赚大钱的人，我只能跟他们说抱歉了。那你觉得我是哪种人？两种都不是吧？或者两种都是？今天是庆生会，我们有一个股东生了2胎，历尽千辛万苦，很不容易，像在鬼门关前面走了一遭一样。我答应他们，今天不谈公事，咱们随便聊聊吧。你知道，你不是唯一的天才。我见过很多年轻的朋友，在互联网江湖里想打下一片江山，但为了各式各样的原因，最终折戟沉沙。一开始我认为他们是运气不好，但后来我发现不是的。他们都有个共同点，他们都有一道坎儿过不去，叫做人情。所以应该六亲不认。一个小市民跟一个企业老总的思维方式本来就应该不一样。小市民只需要为自己负责任，但是一个企业的老总应该为了企业的未来，为了企业全体员工负责。太在乎私情，是没法成就大业的。你看《三国演义》里，刘关张桃园3结义，算铁哥们儿了。关羽死了之后，刘备一心想要复仇，所有的人都劝他万万不可，因为当下的形势应该紧密团结东吴，但他不听，被所谓的兄弟情冲昏脑袋了。后来呢？被陆逊火烧连营，大好基业付之一炬。你说我是刘备？你的这个官司在我看来不是没有赢的概率，关键在于你究竟想要救魔晶还是救兄弟。你这么轻易就把魔晶卖了，让我很惊讶。难道真的是因为卢卡的事情，让你没法专心致志地打官司了吗？我纠正你一点，是因为打官司的事情让我没有办法专心致志救卢卡。打官司，我现在已经对他毫无兴趣了。你可以救卢卡，但是如果以后再有类似的事情发生在你周边的人身上，
你有几个魔镜可以卖？能力越大的人，责任也越大。你现在真正应该做的是让你自己强大起来，让别人以后不敢也不能欺负你。我现在真的想不了这么多。也许我就是个小市民，我辜负大家对我的期望。我可以自己受苦，但是我看不了卢卡受苦。他是我兄弟，这么多年跟着我风风雨雨，死心塌地到今天。我现在看他被别人害了，我撒手不管了。这件事我问过自己很多回了，我真的做不到。对不起。别干喝，尝尝我的手艺。再炒点菜去。哎，别忙别忙，坐下来聊会儿。对不住啊，把你带坑里了。你说咱们这咖啡馆，每天有那么多项目在介绍，有那么多人投资，咱们赶上了一个最有前途，当然也是最奇葩的一个。可是这事儿没到最后一步呢，咱们就一点办法都没有了吗？我怎么说？我跟郭新年说接着来，接着跟他们斗。我开不了这口。要是换上我，我也跟他一样。男人呢，平时都英勇无敌的，一出事儿就认怂。话不能这么说。卢卡也是我兄弟，我们大家都是亲人。我受点罪没事儿，比如说有人挖坑把你弄进去，我也不能看着你不顾你死活。就因为我偷了几百万，算了吧。好，那就是说没有办法了。文妮，其实我真不是心疼这点钱，就是因为我们大家折腾了这么久，就这么稀里糊涂的让人家给废了。你说这算什么呀？其实洛菲斯已经表态了，要买走大家手里的股份，你们不会有损失的。什么叫没损失？自从加入这个团队，我们每天跟玩过山车似的，今天哭明天笑，我都觉得我老了好几岁。不说这个，咱们就说，自从郭新年、卢卡坐在这张桌子上开始办公，我们一起经历过多少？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这么多关咱们都闯过来了。我是对这件事儿不甘心。你每天跟他住在一起，你还有没有其他的办法？郭新年已经很久没回家了。他说他要准备打官司，反正就是一堆借口。我一个人住那么大的房子，现在就是等着他回家说分手。你们谁有我这样的损失？
怎么样？有收获了吗？说了让你做吗？还是站着说吧，反正也说不了2句。理论上我都不应该见你。之前我给您的那个网络电话的设想，您还没有给我反馈呢。那个设想我之前就看过了，也是郭新年的点子。你能不能有点自己的东西啊？是吗？魔晶的融资计划里有一段关于网络电话的想法。你也在魔晶干过，你很了解郭新年。现在魔晶的剽窃案还没有定论，你就想让我再扛一个网络电话的雷？还有，你主持的互联网研发中心，投资者里有我的朋友沃云生。你现在跳过他，直接跟我谈，你让我怎么面对我的朋友？你干的每一件事情都在挖坑让我跳，你让我怎么看你？你教教我。是你让我教你的。其实你投资魔晶，沃云生投资金大少爷的研发中心，是一盘棋吧？你们是担心移动互联网这块肥肉落到别人的嘴里，你们想要做的是霸占这个新兴的领域吧？私底下，你们一定是有利益勾结的，我没猜错吧？其实金少爷什么也不想研发，他就是个二世祖，他就是个废物。那几大运营商，他们真正想要的是移动互联网被扼杀在摇篮当中，他们别无所求。我那个研发中心就是个屁，我说走就走。可是不管将来我走到哪里，这就是我要做的事情。很快，等城市网络再升级，等我们进入到4G 时代、5G 时代，网络电话就是未来。没关系，你不做，有人做。谁？你跟谁谈的？我现在有资格坐下了吗？推行网络电话会遇到比魔晶更大的阻力。魔晶挑战了短信，都已经被逼到走投无路。如果在这个节骨眼上再推出一个网络电话，那就是死无葬身之地。那要是我把网络电话和魔晶这样的软件结合在一起呢？在即时通信类的软件上，再加上网络电话这个功能，会怎么样？反正是死，挨1枪是死，挨2枪不过是多一个窟窿眼儿。可万一我要是做成了，天我都能给捅开个洞来。到了那个时候，还有谁能够拦得住我？你真的是混世魔王啊！每一次出现，都要搞得山摇地动，是吗？那是你有眼力，你能看懂我。他们是没有这个眼界的，他们以为我只配管理几匹马。李片少爷和金正邦，我没有意见。但是现在你觉得你可以忽悠我，是吗？你觉得凭你几句话，我就会被你煽动，然后被你玩弄于股掌之上？齐天大圣是吗？1巴掌
就是500年，戴上紧箍咒，你不过是一个替人打妖怪的野猴子。所以我劝你，最好别再说这种没边的大话。我要看详细的资料。吃晚饭了吗？要不要给你做点儿？不用了，吃不下。过新年，我想跟你说几句话。我知道你不想听，但是我还是要说，你现在对待官司的态度太消极了，你这样我们一点胜算都没有了。你不能为了卢卡这么不管不顾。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，你不能为了你的兄弟情谊，放弃我们大家的利益。大家？大家都是谁呀？你不要这个态度跟我说话好不好？我知道你心情不好，但不能因为那5%的股份是你赐给我的，你就这样对我。我告诉你，不光是我，徐佳莹跟高迪也是这样想的，只是他们不好意思说。所以你来跟我说了，所以你觉得你跟他们不一样。所以你觉得你更有资格？郭新年，你能不能好好说话？那我告诉你，你听好了，这回我一定要救卢卡。什么利益我都可以不要，魔晶我也可以不要，但是我必须要救我的兄弟。你连我也可以不要吗？是的。郭新年，你把话说清楚。好啊，有些话憋在我心里很长时间了。温迪，我真的很想跟你好好生活在一起，我努力过了，但是我就是做不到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们俩无论是对人还是对事儿，我们的想法永远不一样。而且你也没有兑现你的承诺，你不仅没有支持我，你还始终站在我的对立面。你说话不能这么不讲道理，你知道我做什么都是为了你好。不争论了，我走。郭新年。你这样算是跟我分手吗？是。咱们俩都不要再骗自己了。我不是你真的喜欢的那种人，你也不是我喜欢的那种人。咱们俩在一起就是一个误会，就是一个错误。我们继续下去没有意义，谁也不会快乐。这个房子，还有那5%的股份，我送给你了。从今以后，咱们没关系了。
不懂，没与众不同，别人眼中的我。谁不想成功，梦醒成英雄，在你眼中我不懂。今生只有你看好我，只有你相信我有梦，有你带给我的星空，从未想过离开过。爱带你我走很久，幸好你在左右，陪我从无到有。爱该不该再等候，快将爱说出口，与你相守。幸好你在左右，陪我从无到有。爱该不